接下來我們會來看到是沒有中國，美國的製造業還可以繼續下去嗎？川普說呢，接下來要全面斷中鏈，中國的中哦。所以現在呢，告急的產業包括了鋁業、軍工、車業、造船4大命脈同步告急。今天就這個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深度的剖析。觀眾朋友，歡迎留言區留言。如果您認為說斷了中國大陸的供應鏈，美國的製造業還可以繼續強盛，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會失敗，留言寫2，一起跟我們做互動。川普的這場去中化，當時從晶片一直到稀土，現在正式擴大到了國防的供應鏈。所以最新的消息是，美國的國防部接下來會收緊採購的豁免規則，限制這些國防的承包商。他說啊，接下來你们都不可以再採購跟中國大陸有關的關鍵的礦物跟原料了，這當中包括了鋁哦。川普說呢，這個鋁的製造廠我們也要自己來做，那所以呢，他就鼓勵外資來這邊設廠造鋁哦。那我們看到這個鋁目前的狀況是說，50%的這個鋁關稅，再加上伊朗戰火的波及呢，在美國當地啊，鋁已經飆升到每噸$6100了，尤其是中西部地區的鋁溢價已經接近到翻倍的關稅去了。所以我們剛剛提了嘛，川普就說，那外資們你們趕快來這邊投資吧，如果你們願意來這邊設廠的話呢，我們的關稅就會從50%直接降一半到25%啊。但是關鍵來了，這些外資會願意來嗎？因為要知道你需要在這邊建鋁廠的話，你需要大量的水，還有大量的電等等。那美國現在這些資源的成本又這麼的高，那這樣總計起來可能要花費數十億美元才能投資哦。那而且這個回收率呢，可能長達10年之久。那外資還願意來嗎？這個就打上一個非常大的問號。那外資還沒有來之前，我們看到，因為川普的關稅對鋁課徵了50%的關稅，現在美國的企業早就已經叫苦連天了。這些企業包含了哪一些呢？先來看到美國最大的鋁公司這一家，他說呢，在關稅成本之下，他光是 Q1第一季的這個損失就高達了2000萬美元。其他汽車大廠也拉起了警報，這當中包括了福特汽車還有 Tesla， 他們說面臨採購成本大增，原因就是鋁庫存已經不夠了，拉起了警報。每輛汽車成本在美國現在呢，增加了大約是每台400美元，新建案住宅平均也會增加大約是1萬美元左右。那現在怎麼辦呢？包括了我們看到中國大陸更是收緊了對美國稀土的出口，光是上半年稀土就大減了20%，一沒有稀土的，直接衝擊到的就是美國的軍工了。包括了這一家製造無人機推進馬達的公司，因為這個稀土短缺、磁材短缺，它的訂單被迫延期，最多達到2個月。再來這一家美國的國防公司，它生產飛彈紅外線感測器的，沒有了這個鍺的庫存，已經降至安全的庫存，對於他們的生產也出現了非常大的壓力。部分的這個國防材料的價格已經飆升到限制前的5倍以上，甚至有一些關鍵的材料暴漲，達到了60倍的一個價格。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先請教賴老師怎麼看？現在川普說了，我們要全面的斷掉中國供應鏈，國防承包商也禁止購買中國大陸的材料，還祭出希望外資來蓋鋁廠等等啊。那麼投資的金額會非常多，可能達到數十億美元，這些外資還會來嗎？川普的去中化真的做得到嗎？那賴老師怎麼看？我覺得川普旁邊的這些公務人員或者是他的顧問，我覺得他們本身真的是有問題了。他們不食人間煙火，或是他們對於美國的業者啊，他們的情況真的是了解不多。像納瓦羅，他就認為說應該對中國大陸全面性的制裁，要全面性的斷供等等的。可是他不知道美國的本錢到底有多少，美國的底還剩下多少？您談到有關於鋁，例如說冰箱要鋁。鋁門窗，我們講的建築業要鋁，汽車工業要鋁，有多少地方它都需要鋁，造船業要鋁，飛機工業要鋁，到處都是需要鋁的這個製品。可是問題就在於你美國，你想把鋁業把它拉到美國來，大家要問的就是說，你的礦產的開採跟在印尼或者其他地方的開採成本到底差多少？這第一個。第二個就是你的水資源夠不夠，你的電的成本高還是不高？你的本身的這些勞工的水平高還是不高？能不能募集到足夠的勞工等等的？
那再加上運輸，你所有的這些都計算在內的時候，我想很多人他就會開始去思考了，說那我把我的工廠搬到美國來，在你美國的鋁礦產的區域裡面來設，那你這些基礎的設施、配套措施、交通運輸，我整還有就是你的工會的影響，你的電力的價格，你的人工的價格什麼等等，甚至最重要就是說你的勞動力能不能充沛的供應，這些都不夠的情形下的時候，那他算完了，你的關稅減25%，怎麼會有吸引力？沒有吸引力的。既然沒有吸引力，他怎麼會去設廠呢？所以你看，川普的這個關稅戰已經打了1年多了，打到現在沒有幾家公司回到美國去設廠啊。包括美國自己的公司都並不多回去美國設廠，更不用講外國公司跑到美國設廠了。那這樣的情形對於美國來說的話，你的所有的關稅政策事實上是失效的，因為你沒有辦法激起你的公司跟外國的公司到你美國來投資，除了台積電以外。好，現在的情況就是美國你非但吸引不了，而且你的關稅是國內廠商自己吸收，所以為什麼美國的汽車業者他們會叫苦連天？就是因為是你美國的進口商吸收嘛，怎麼會這個道理？你川普到今天還是不懂呢？那我個人認為，以川普的目前的一個做法，他事實上要跟中國大陸切斷關係，他做不到，而且對於他來講，只會讓國力更加的衰敗而已。好，所以川普執意要切斷跟中國大陸的關係，那現在受害的就是最直接就是企業嘛，他們叫苦連天。那現在怎麼辦？哪一些企業影響有多深？對於美國企業的影響，重創到底又有多大？那酈將軍怎麼看？我先講一個我自己親身經歷過的一件事情。有一天我自己開的車子，這個不小心這個自己擦撞到了，後面屁股被擦撞到。那我想說，一個凹進去一塊嘛，這個認識的這個修車的朋友打電話給他，我說你可不可以幫我鈑金一下？他說你那塊這個他先確定一下是鋼還是鋁的，他叫我拿一個吸鐵去吸吸看。他說吸鐵吸吸看，如果吸得住的話，就代表是鋼材，那可以鈑金。如果說是吸不住的話，那代表鋁哈，那你可能整片都要原厂換掉，那成本那修起來工資就很高。那後來我才了解到，原來很多汽車現在來講，它不用鐵哈，它用鋼啊，用鋁。為什麼用鋁呢？因為比較輕，就跟飛機一樣。飛機為什麼要用鋁？它比較輕嘛。你想想看，如果一架飛機那麼大，如果都用鋼來制造的話，那飛機重的可能就起飛不了了。那汽車用鋁來講的話，它當然可以更省油哈，這個跑的速度可以更快。所以為什麼這就是福特 F150的皮卡哈，原來是用鋼打造的車身，現在要用鋁，因為它可以更輕、更省油。那其實鋁的用途不止在民生方面，不只是汽車而已。我們經常包括喝汽水的你的易開罐包括你的洗衣機包括到這個烘乾機等等來講的話，都少不了這個鋁這種元素。那甚至於更高一層來講的話，包括軍工業導彈啊，或者是這個戰機啦更少不了鋁。所以鋁的需求對美國來講的話是非常的至關重要的。但是為什麼美國現在這麼至關重要的這種鋁這種材料來講的話價格會飆漲到每噸到$6100。$6100是什麼？是已經是翻1倍的漲價了。對，我第一個原因是美國自己對於鋁提煉的冶煉的技術已經這個萎縮了哈。在2000年的時候，美國這個鋁冶煉的工廠有22家工廠在冶煉，那到今年只剩幾家？只剩4家，所以它自己產能很明顯的不夠。那原来它可以每年可以到達煉出370噸的鋁，現在來講每年只能煉67噸，整整少了將近快360噸，所以美國自己能源不夠。第二個當然跟這個波斯灣這次的打仗有關波灣戰爭，你知道這個中東這個是全世界最大的鋁冶煉的這個產能占9%有2個大公司了，一個是位於阿聯的環球鋁業，一個是位於巴林的鋁業這2家公司是分別占了全世界鋁冶煉的9%，產量是非常大。但是由于這次這個波灣戰爭，它遭受到攻擊，然後荷姆斯海峽又被封鎖，所以它冶煉出來的鋁很難再運到美國去，這也是造成鋁漲價的第2個原因。第3個，我認為最重要的是，也是美國自己搬石頭砸自己腳，它自己搞關稅。
這個第一季來講的話，就是我們這邊講第一季，它因為增加關稅啊，你自己這個鋁你本來就要進口啊，我們這個川普不是他原來鋁的這種進口大概就關稅只有25%，他把它提高到50%，你這不是搬石頭在砸自己腳嗎？所以說你美國因為提高關稅，然後造成自己的成本增加很多，所以這個第一季來講的話，有一家美國鋁的这種巨頭來。產業界的巨頭來講，他光這個成本就損失了2000萬美元，所以我覺得美國自己這都是他們自己搞的，川普自己搞的，自己又要打仗，自己又要降關稅，好，然後自己產能又不夠，所以未來是不是有很多的這個製造業來講的話，你就必須要跟中國結合在一起，不然的話你自己來講的話是很難這個自己滿足自己的需求。對，好，所以。這樣整體來講的話，川普到底有沒有辦法真的做到美國製造呢？因為真的很矛盾哦，他這個美國缺鋁，但是他還是要斷了這個來自於其他國家課高關稅哦，是不是拿石頭砸自己的腳呢？那另外我們也看到說，其實美國要發展製造業，現在另外一個非常大的問題就是缺工的問題。那尤其呢，我們看到在海上哦，一年中國大陸可以造1000艘船，美國只有個位數，一年只能現在預估3艘哦，這是來自於最新播客中國大陸的一位播客的說法。那我們也來看到說，目前的美國職缺的部分，750萬個製造業技職缺都是找不到人的，光是海軍潛艦的建造就缺了40萬名的焊工，還有電工，還能夠去中化嗎？那楊老師怎麼看？美國要製造業回流，做得到，很少部分做得到，基本上應該就是高附加價值的戰略產業，也就是他願意花大錢，然後呢，整個相關的設計、製造到使用，客戶都是自己美國人，那因此呢。特別像是半導體或者是 AI 以及生物製藥等等之類，他就把這些高附加價值、成本高的維持在自己本土裡面，繼續的賺錢。這個也許他做得到，其他的我覺得完全做不到。那第二個回答問題就是有沒有可能跟中國去切斷相互的，就是這種製造的關係哦？那我覺得基本上完全不可能。而且你看昨天。王毅跟 Rubio 在馬尼拉的會議當中，其實就已經確認了9月份，習近平應該會前往美國訪問。那這樣子的一個框架建立起來之後呢，美國基本上就是把他自己最核心的部分，他要把它框起來，其他的部分大概都維持之前的全球化跟中美之間的合作關係。但是其他的部分為什麼做不起來？3大因素很簡單，其實沒有原料。你剛剛講了鋁啊、鎳啊、鋰啊。第二個。這個沒有原料之外呢，它也沒有這個稀土關鍵的礦產，那這個是第一個。那第二個，那思敏剛才講，沒有工人，沒有技術人才，最重要沒有技術。鎳、鋁、稀土這麼簡單，你挖出來就可以用嗎？這個就是證明，其實這個技術才是真正的關鍵。中國掌控這個技術啊。那第三個呢，也就是它根本沒有那個完整的。這個所謂的產業鏈，對啊，生態系啊，以及群聚的效應，因此他就希望說，把台積電，因為台積電代表不是只有一個廠，台積電代表是整個台灣的半導體的產業，整個都往美國移，那個是一個產業鏈，一個生態系的移動。那他在這個方面倒是做的，就是說不錯。應該講他做的不錯，還是我們台灣配合的不錯啊？這個剛才賴老師的態度就告訴我們。所以呢。這方面也許他真的做得到哦，你花大錢，然後呢提高成本，可是其他的部分呢，我覺得他很困難。那至於說你要跟中國去脫鈎斷鏈，這老早已經確認。其實10年之前他想要把中國變成一個孤島，讓中國的科技發展這個停滯，結果10年之後呢，你就看到其實變得孤島化的呢，反而是美國了。好，謝謝楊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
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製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